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山西洋县这个服务区，你看看，傣妹儿居然冬天能看到草了，绿油油的草。对，看不到高兴坏了。刚刚他搁这儿吃了半天草，就跟羊似的。你再抬头看这儿，你看啥？桂花。桂花还有嘞。啊，我的最爱。而且现在已经都是零上了，没有零下了。对，但是今天可能是阴天的原因，好像也不是那么特别暖和啊。不暖和，但是也谈不上冷了呀，你起码不至于零下了呀。啊，你看看它美的。你冬天看见草，你多么难，你就跟夏天看见雪是一样一样的。可不，大妹儿说咋着？这又要脱毛了。妈，你冷不？还行，也不算特冷，但是也不暖和是不？不暖和。你穿的少吗？你不穿你那个大羽绒服去？我现在不饿了，他们。你说你穿这么一个，猴丢丢似的。嗨，妈，你看那是啥？有小蝈蝈嘞。哪个是啥？有小果嘞？哪有嘞？瞎说八道！你看看，这啥是？还这能吃是不？不能吃啊，可别瞎吃。哎，你看，这就有点像那个葡萄似的，像不像？小野葡萄，你看能捏坏。吃不了，别吃。虽然不冷，但也不恼火，上车休息一会儿吧，晚上再往前开开。你这家伙，你这一天开车也累挺，每天得休息一会儿，是不？啊，上车上休息一会儿嘛。休息，你说咋的就咋的，你说了算。歇完了，往前挪挪吧。啊，行，收拾完战场走人。这不，这吃了点饭，歇了一小会儿，这还得往前走，因为要不然这路程赶得太慢，是不是？炒了个菜还没吃了，你说是真没那会儿真不能吃。你说弄菜，我说还弄菜了。妈，收拾收拾。上完厕所走人，你看看外头下雨了。你看看这地都下石灰的。可不嘞，现在还下着小雨儿，不过照不出来就是。小雨还能照？雨小，这个雨小也下湿了。走吧，这几点了？我看看。几点了？7点11，咱们开个2多小时，跑个200公里。行。跑200公里，咱们就休息。你说说啊，你看看啊，你说你们俩人啊，就是我开车的时候你们休息，然后我休息的时候你们还休息，你们老是休息。我们也正眼睁的了，赔了呀，赔帮最累了。你们说带什么旅游嘞？哪儿也没有着，就坐车了，是不是？啊？别着急，等恼点。领您说啥就是，玩一遭去，甭管哪儿，对不对？咱哪怕就说领您看看简单的东西了，也得领您转转去，行不行？行，我妈得转转吧。行，必须的。上哪儿转转？我想想。你没说上那高级厕所逛？上厕所逛逛去，找个5星级大厕所，咱们进里头上完厕所，咱们就回家，行不行？我这多不容易，冒雨前行。哎，你就说我当一个男人，我多苦多累。好些粉丝还都说我懒，我容易吗？你快行了吧？这2天叭，你不就开个车吗？你说你要咋的了你？真是的。冒雨前行，这么黑了，人家都休息了，我还在路上跑着。我就是不会开，我要会开，我可以白着开去。这是咋用雨夹雪呢？你看都是这种雪片。这是雪是雨，我还没看出来嘞。就是雪。它就是它脑袋一下子就化了。我勒个去！你说咱们这个天气干的，你说昨天大雾啊，今天大雪。我这是得罪谁了你？啊！你瞅瞅！我勒个去！已经12点了，我们现在到了四川的这个新安服务区。你看，我妈一到这儿就躺下了，她倒是老早就躺下。我好冷的嘛。冷。下雨外边，然后咱们这个柴暖也坏了。你这开着没？他开着也不管事儿，刚刚坏了一次了，我这会儿又不信邪，我又开它一次。我是这出风没？你冒冒冷风，你冒冒。可不嘞。我去出冷风还。不过这头倒是不是特别冷了。不是特别冷，也不特暖和呀，15度。15度。我在想一个问题，你说咱们这个柴暖坏了，咱们这儿还有一个柴暖。开开吧，你看看这个柴暖，我都忘咋开了，好久没用了。开没？开了。工作中，那就开个这柴暖吧。
我勒去，这柴暖还坏了。啊，你这可咋弄呢？完了个去！不知道咋回事，你说这这个柴暖已经坏了，现在是出凉风，现在就靠这个柴暖了。不过在这头，因为这个柴暖实际上它热得快，也是非常热。这个柴暖是没有那么热，但是这头温度高，实际上使这柴暖就行了。那柴暖就到时候啥时弄啥时修吧。你说嘞？修了不修坏了。嗨，老肖，我要问你个事儿。啥事儿？你加的是0号柴油，到这边不会冻吧？哎，你看看今天晚上最低气温多少度？看看。你说你也不操这心，你整天就0号便宜，0号便宜，你老闹这事儿。不是0号便宜，这头温度高了吗？但是也得开柴暖。今天晚上最低气温3度，3度没问题。零上就没有问题是吧？零下个1、2度应该也没太大问题。你摆到零下6、7度就不成。那就行。那就没事儿。嗨，我听着这声了，我试试。你摸这会儿是啥风？凉风。还是凉风？还是罐头吧，就使这个柴暖吧。20度了，我听声音了，你听。好像这声音咋这么大的？它开始都大，过小会儿就成了。22度。这时间长没有使这个柴暖都忘了咋回事儿。这成了，一小会儿就行，一小会儿这头就出热风。这个是暖和的嘛？这儿才50度呀。52度，然后你这是风，出的也还是冷风。还是冷风。必须够8、90度才出热风的，每次都是。是嘞。我发现这多慢！你说咱们这儿等有多长时间了？等有个5、6分钟了。有。这温度还没上去。等一会儿吧，这是54度。收拾睡觉吧，有点热乎气儿了。我也看了，咱家伙这家柴暖预备一个都不行，还得俩，坏了一个还能使另一个。这幸亏是俩，这要是一个得把我妈给冻病了，俺妈，是不是？哈哈，莲子，你摸摸出热风没来？这头温度已经高起来了。温不兔，那多少度了？83度。83度，等一小会儿到90多度就行了，也就这样了。你说为啥这个它出不那么烫啊？这个本来就没有那个热的快，也没有那个热。不过幸亏咱家俩柴暖，这要一个柴暖，这还没法弄了，坏了一个还能用一个。你说这个咋弄就得坏了？你说这休息上哪儿休息？我真是服了。为啥就坏了？使得好好的啊？就说是吗？这一天天说这儿坏就哪儿坏，你说一天一个柴暖都不行。还得弄俩，这个坏来那个。你要是就带一个，得把我妈给冻病了。快，把妈冻早就上床了。哎呦，快，收拾，我也要上床休息去，累死我了。今天我就开到几点了？这都12点多了。你辛苦了，你累了，你不容易。哎呀，知道我不容易就得伺候好啊。咋伺候呢？还要这至于的呀？哈，给我拿个那个哈尔滨红肠吃，饿了。快点！我想踹你我！真好吃！你快往上搁，你不往上搁，这2只狗都要来了。你吃不？不吃。你不吃？不吃，我吃。我发现你要光吃这肠，你都能吃饱。我吃5个就能吃饱。睡觉，不睡觉。